放心，无论如何，我都不会拿钱。侯爷的心意我自然是明白的，但母亲的心意也不是你我能左右的。母亲的心意不代表我的想法。我明白，说到底还是我做得不够好，做得不够周全。在我看来，你已经做得足够好了，我只希望你能顺心而活，一切由我。